X 光出来，他说是我可能胸还是肺哪被堵住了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。然后在 X 光那块，那个小哥哥还挺好的，给我加了一床被子，然后就没什么，拍了2张照片就出来了，侧面拍了一个，正面拍了一个。现在就等着医生看那个照片，再给个结果。刚才去做完了 CT， 就是那个圆圆的，然后人这么进去了再出来的那个。然后做完了，搁那儿等着。哎，好紧张啊，好烦啊！真是得什么都别得病。花了好几百块钱，能吃多少好吃的？